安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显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去阿鼻业。若将妄语恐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酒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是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大业寻之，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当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形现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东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挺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弹叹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住深山，住然惹，曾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视力尽，剑还坠，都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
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股金环敏历历。不是彪形虚誓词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惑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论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此云溪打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北逆更无杂，晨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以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暂，体若虚空勿眼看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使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坛林无杂树，玉密增成狮子柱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远遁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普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智慧。
欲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泉纸上生10解，直至回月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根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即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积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灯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饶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岁生未足酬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戒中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晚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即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劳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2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劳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拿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心点文部接地神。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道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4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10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
婴儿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乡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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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